Hello， 因为团团他要那个，我们是 V type 这个，因为我之前那个软体它怪怪的，我试开看看哦、喔，等一下哦、喔，我好久没开那款了、喔，因为他那一次嘴巴不让我动之后，我就放弃再开那个了虚拟形象。你等我一下，我看看可不可以开。它更新有点、欸、快吗？慢吗？借我开开看，我看它会不会动嘴巴，不会动就算了。我好像没用了、喔，等一下哦、喔。自定颜色，然后他嘴巴还是不会动哎、欸，等一下哦、喔，后面卡住。哎、欸，他不行用，嘴巴坏掉了。好啦，那关掉了、喔。无法启动录制设备。好哦、喔。想说好久没开了，算了。好，开始喽。75857。太扯了，太扯了，太扯了。那这个三人我就不规定了啦，反正已经三人嘛，你还要小鸡鸡，那我也没办法。好吧，梦想一点。啊、白痴哦、喔。嗯，白痴哦、喔，我什么是来这个？白痴哦、喔，这样我怎么办？啦！小鸡鸡什么意思？胡小牌啊！干！好不好不
果然吸很危险。啊！干嘛？你两张吸哦？光小鸡鸡了哎、欸！哎呀，算了，算了。小鸡鸡呀，我！小鸡鸡呀，我！哭我！哎、欸，不能哎、欸，打三码会有连装的问题哎、欸！哦，不行不行不行，我赶快下去，我忘记会有连装问题了，不好意思。哇！小牌哦，我觉得两班都是算小牌。神社のチンチクリンが悪さを働いておるに違いないのじゃ。海主说他想飞高高谁？这场该不会是最后一场三码吧？不会啦，就到那个啊，说好到九点啊。哦哦，リーチ、ドラ、ドラ。感觉音效略小，什么音效？你说背景音乐吗？还是我讲话的声音？你说游戏声音很小声吗？感觉只有听到人声，是我那天 EDF 调了贴之后变这样子啊，等一下哦，因为我发现其实还好，我听蛮大声的啊，看一下哦，没有啊，你们听声音有比较小吗？要这样是不是？太大声了，因为我那时候是为了后置，把声音用小。最後の10枚になっても、わらわは緊張しない。全然緊張してないぞ。暗杠才可以啊！哇，这什么东西？
刚刚是什么东西？六七。神社のチンチクリンが悪さを働いておるに違いないのじゃ。对啊，是精华的样子。哇卡哭啊，六宝加礼宝加红宝加八倍啊，应该是我有史以来咒语最长的一次了。魔幻舞台，哇，鸡鸡变小了。全然緊張してないぞ。ズモ、どう？ハツ、ドラ、ドラ、ドラさん。ハネマン。会不会变成永远的东二局嘞？嘿，嘿，嘿，波尼亚，那还是这个房间吗？是啊，到九点。看来不能玩三马哎，连中太恐怖了。讲在这里。
不见啦！啊，跟我玩比较久，不是啊？但你看哦，已经十分钟了，以修罗场来讲，已经打了三轮了吧？对不对？就你对不对？那也让我拼得到啊！哇，自动代打。你连拿回来吗？你现在打的速度跟我一样快、欸。好了，台苗准备场外了，各位想玩的可以玩喽。感谢台鸟。什么 zombie 吗？还有某某安安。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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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太难抢了。这没办法、啊，而且难抢，而且又怕连中的问题，忘记了这件事情。我打掉了。哦，如果留住的话，天哪！哭腰抢防一组，干嘛？你要喊说抢不到了吗？好啦，哇，现在不会断手了，太好了。哎，哦，断了，我手断了。
三六。干嘛？你在分享抢房经验吗？看看哦，对耶，这边不是有个东西叫放浪去世的人吗？有吗？我一直有看你们在那边打放浪去世，可是我不知道是谁。看看呢，一。哈哈哈啊！很美吧？等一下哦，李吉，龙，没，李吉一发，ドラ。你看台，你也没唔通。走。为了玩很久吗？哇。编排很好。不是，这是三马。这是三马。先排好，但是这是三码。嗯。哎、欸，哦，小鸟好朋友，但是，好一个二虎。我哪次排不好，蛮长的啊，还蛮长，排很差的。一班两班。哦哦哦，好好好好好，相信你会回来，再一张。
欸，不会，跑掉了。看，伊曼，恐怖，牛牛，拜拜。哦，我打哪张？全然緊張してないぞ。え。哎、欸，再玩一局，再一局，再一局！哎呦，我觉得今天一跟我很有缘，留一下好了。对啊，我保住大家的钱呢。菜鸟的你，你不是球球吗？对啊，我本来想说，大家都喜欢玩大牌，那就开个三码台啊。啊，哪知道忘记有连庄这个问题。龙喵。七七八千，好吧。你知道我很多时候都想打自己嘴巴吗？对啊 ，boss 房会打在聊天室，自己抢啊。你不要这张吧？有机会吗？什么机会？你说抢房机会吗？啊，抢房是大家的事情啊。大家都有机会啊，我只是不想开，说不是，也不是不想开，是有想说要开一个，就是比如观众场打大概三回吧，出去重开一张房间，那个房间就是给那个干爹们进来。什么意思嘞？就是说。想不到吧？
你以为自己很强，有没有？我觉得自己很强，狂杠，没有没有这回事，杠好王的。但是耍帅的部分啊，不然要想说等到，因为刚刚摸进来是这个，然后等到有再一样的我才想要杠，帅一下啊。好啦，感谢默默跟张比 Zombie。好，开始咯，再来看看这只。没想到吗？有这种界面哦？你说现在这个界面吗？嗯，三四，哦，发一张拼牌。等一下，我只是低个头打个东西，哎呦，啊，这边都要打掉，对不对？完蛋了。打掉打掉。嘎仔，他小、哦，呵呵呵。打自己嘴巴、啊、哦，好险哦，放枪这是打嘴巴最佳范例。光遇的界面真的变很烂，等一下哦、欸、我点不到你啊，等一下等一下，哎、欸、
什么精华时间啊，你是说才刚讲完吗？可是那很难剪，要把前面的剪进去，把一柄打出去，四柄打出去，然后稳拳带腰，懂吗？我没了绿鱼色。哦，好险！伤心依旧，你的我去你的，太小了啦，那不过瘾！天哪！哎、欸，好不过瘾哦！被胡大牌会很过瘾哎。我可以拿牙签戳人，好啦，感谢。真的是去你的啊！哎、欸，很小哎、欸。人家说没办法、啊，牌烂啊，那没办法、啊，对不对？笑死！怎么我们逆每次玩都是快速场？没办法、啊，很想做大牌啊，所以拼命的在那边不立，不吃不碰，拼立子啊！啊，忘记换角色，有点意思。哎、欸，是我先呢、喔，哦，不好意思。没意满山不能糊，没有啦，搞不好自己也糊不了，打眼。那个，不要再做国士无双咯，除非你有一万哦。啊，要不要啊？再想想。他是真的很想裹欸，刚刚快点啊，转自一色也不错啊，来了啦，来了啦，话说这游戏的角色有够难抽的，不要说了。昨天是真的没有无心流，结果真的什么都没有。我就想说啊，只差30点，然后就去刻个那个。哎，没有，昨天是可以实抽，然后就去抽个实抽，什么都没有，然后就差一点就可以实抽，就是又去买包月了。噔噔噔噔噔，不对耶，应该打这张哦、啊，算了，
一堆雅思，雅思是哪一只？金角已结婚，啊，你怎么整天在那边结婚？你怎么整天在碰字？你怎么那么危险？罪罪，你来 DC， 我给你看一个，看什么东西？对啊，你金包子了，金包子，吼吼，干嘛？你在干嘛？你碰了然后你在干嘛？你在干？哎呦，你是真的只能打这张吗？他快被我榨干了，怎么办？令你快干掉了。怎么样？对家很危险，没错，但是我的下家更危险。孩子养我哎，信你好好哦，信。嘎嘎，你一定要抢到房啊！我今天运气还不错，然后讲完又打嘴巴啦。伤心依旧，你的难。哇塞！哎，这边，然后这个啊，再来，我蛮好的啦，我提好啊，国师无双吗？哦，没事，岭上开花。拿好了，拿好了。东西没有这服务，我什么服务？请问入场入房的服务吗？天哪，你要什么服务？哇，你怎么不留到最后再玩？我是你就留到最后在那边狂杠了哎、欸！等手牌摸好一点之后狂拔拔拔拔拔，哇，这几率不是更爽吗？好啦，搞不好你前面的牌可以摸到很好啦，对不起，我只是个小菜逼吧，不该有这些奇怪的想法。有一次三麻段位开场，开局四个北，你哦、喔，哇，你对啦，他每次都碰字哎、欸。以后是不是要叫你什么啊，哥？自一色，不用不用不用。
挑战魔王失败，你输了吗？你出来了吗？我以为你一堆字欸，吓死我了，吓死了，抢到魔王榜了，恭喜啊。没事啊，接魔王很温柔，你看我刚刚欺负魔王欺负的怎样，刚刚比较可怕，你说你的牌刚刚比较可怕，那你就要摸到刚刚的牌啊。但缘分也是很有趣，每次跟彩鸟玩都是固定的人啊，就是缘分咯。欸，缘分让你们相遇，对不对？这样听到魔力的声音，死人妖树老减伤传为村，害死人妖。什么东西？你是说我刚跟你打的那一场吗？教主，你刚刚杠一桶宝牌，我就进行了防守动作了，然后你自摸个累积一满，我傻眼哦。哎呦，哎呦，这个我也不小心的啊。结束啦！你这是什么怪怪的牌？结束啦！下一局赶快抢哦！现在马上抢，三二一抢，然后就进来了。然后赶快出去，你们才能抢。咦？调整服装。来一起当这只。缘际相遇是什么？ベイです。ベイです。话说每次听信那只说都吓到，所以我把那只音效关到超级超级小声啊。你看语音信的这只超级小，所以只要跟信同场的记得把语音关小哦。东西你抢错了，再抢魔力东西，很多人都这么说，对不对？用过都吓到。有人要开房吗？有人在求，你们可以打场外了哦。哇，好久没玩这只了哦。也没有好，也没很久啊。啦啦啦啦啦。你可以挑战彩鸟 L83633， 有人求虐哦。6番5番，好，少算一个哈内曼。
没得拔了，我要下去了。没有北可以拔了。我懂了齁，懂什么？好啊，拜拜。拜。哇，你好像原本是国四牌耶，好像很猛耶，好像很棒耶。哇哦，哇哦，哇哦，我接受贿赂吗？什么贿赂？什么贿赂？你是说打牌打到一半，突然听到手机突然有个通知，这种贿赂吗？我接受啊，我接受你的挑战，这样吗？没有，你是要打牌是不是？YT 斗内预约吧，这样我的台就变直了，你知道吗？但是改天可以试试看，改天啊，哪一天我不知道啊。你都想打牌了，你等一下要不要来抢抢看啊？不是啊，我半夜才跟你那边打三码，妈的，哎。我跟优花打牌哦、喔，因为我们那时候跑光遇跑累了，然后就问他说要不要打牌，手有点痒，他说好。结果他都买赢很大的牌，又换我要胡大牌的时候，他给我一牌发而已。我直接拿东西出来甩，你知道吗？甩什么？没有啦，甩空气。打掉这一张，哇，完美！来一张这个，再打掉这个，愉快的妈！不要讲个去你的嘞！我对家很喜欢吃字哎，好恐怖哦！喜欢碰字哎，哇哇！
场上怎么没有这个啊？总等于少两张。拿了，拿了，我有点头，我有点头，我有在点头。啊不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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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吧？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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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哎、欸，都打掉了、欸。东哥离山，东哥离山。我前两场拿到一堆幺九牌，是不是？坐我对面的有幺九的祝福哦，还不坐起来？我听什么？哦，中了，中到李三了。好啦，换了哦，不用抢了哦，刚好九点，感谢广告商，我们就来播个广告吧。啦啦啦啦啦啦啦，来，记得这边任务要领哦。好，但是修罗场哦，修罗双剑80475，哇靠！有娜娜米都是好人，嗨大才，大才昨天十抽没中啊，大才，嗯，啊哈，去吧。哇，你对我太好了吧，你是在打赤羽之战吗？
欸，大才。你要不要赞助我到我抽到头框为止啊？是不是想回我想都别想？我这几天手气超好，你应该要开视讯抽抽。什么叫做开视讯抽抽？你别攻他小。那要不要账号借你开视讯抽抽？好啊，月初还有两天呢。不是啦，那我的账号就借你，就储钱进去就好啦，对不对，大财？大财，你这开直播抽，要主你想要抽啥头框？可是想说，只是为了头框或是桌布抽没有用，而且。最好像是桌布不是限定哎、欸，桌布是一直都有的、欸。我之前竟然一直没有抽到、喔，在最哭的地方，又回到最哭的起点。头框也能抽，它是这一次的啦，这次活动有头框。等一下如果那个大财抢进来之后啊，给你看看那头框。对啊，西瓜很久了啊，但是我就没抽到。我觉得这白色看，这宿舍看久了有点腻了，想换换口味儿。需要你，我是一只鱼。我还没有演呢、欸。哎、欸，有演了。没事啊，我想说那就先不要吧，因为我现在下一个抽奖的动力本来不抽啦，氪金动力其实就只剩下这一只的圣诞造型。等等让我进去的话，我拼命立直让你看雅思。雅思是哪一只啊？有哪只角色很 N 的吗？雅思是很 M 吗？不然就是等到那个啊，那个什么，日麻的桌布啊，也蛮好看的。雅思不是角色，是棒棒，哪个啊？有什么棒棒呢？啊！天牌，我打断你的轮胎哦！你一只角色都没抽到，你花了多少？不要花太多，好恐怖！这游戏很恐怖，这游戏很恐怖。拿个蜡烛，可不可以不想你？我需要振作一下。七八九月的。天气花太多，他会心疼你的荷包。你是说他会心疼我的荷包吗？可是他们应该是想来骗我们的荷包的钱，不是吗？不，没有。抽这只角色我真的还好，不是说怎么讲。想要是副产品，有吗？头框。
刻一次而已，你是把所有礼包刻了一次吗？哇，只能当眼了。好啦，没我们的事了。你没有那么疯好吗？你还可以更疯的好吗？你太低估你自己了，要相信那个我所相信的你。你是可以疯还疯然后再疯的那种人，你是疯一样的男子欸。准确来说，你还没恢复到那么疯境界。好，我大概懂。那你还是休息一阵子吧。神社の鎮竹林が悪さを働いておるに違いないのじゃ。違いないのじゃ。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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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这样子夸我会不好意思，要讲哦，啊，你就是很棒啊，对不对？哇，可能在他手上。哦，怎么500块？哦，700。啊！不小颗，我心脏真的是蛮大的啊！感谢杰云超级留言。然后你是不是暗示我要看一下我的手机？哎，优花，等我一下，我要看手机。你还跑图，跑到一半，刚想说，哎，等我一下，我看一下手机。哦，没有哦，好吧。你是不是骗人的嘴？我还是要确认一下。哎、欸，等一下，我在雨林哎、欸，等一下，我会死。哇！救我！我要溺死！我知道啊。他碰的声音好笑。哎、欸、，BOSS 房开喽，各位注意哦 ，BOSS 房80805，你是不是什么？诈骗电货啊！这你的房间名称也太好了吧？刚刚忘记房号了，房号多少？我的房号是多少？80多少？
嗯，你在这边干嘛？七。全然緊張してないぞ。哦，你是卡在。怎么到最后才字幕？一只哆啦。一只哆啦。界面真的变得很烂欸。到到到了。欸欸，好好说话，不要讲霍金哦。嗯，我刚刚打完三码应该去抽一下，对不对？刚刚家里出现壁虎，然后又下雨，真倒霉。为什么家里出现壁虎会倒霉？你可以解释吗？壁虎很靠，壁虎很棒啊，为什么会倒霉？你最好解释清楚哦。对啊，壁虎会吃虫欸。是啊，我要打什么？壁虎很噁，哪会啊？那就是他跟蜘蛛去吵架。
没了啊，打掉就好了。袖带，哇，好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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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皆さんとご一緒できて嬉しいです。啊，走咯。小刷小七七你刚不该打字的，来不及了哈，回复啊哦。胖，你还要做大牌吗？我看一下你能收大牌。有连宝灯。在掏耳朵。嗯，好像可以。嗯，棒。羡慕吧，我也很羡慕孟子啊。
谢谢大家。什么孟子有出过孟子吗？你不是最后买到了吗？不是买到啊，是不是克煞克到了？稳全领上两宝牌，没了。稳全领上两宝牌，四番。那同样是自摸，怎么我们的待遇差这么多？哦，原来是帮你杠到了宝牌啊，也没那么多啊。看マンガントンダブトン本一ドラさんドラドラさんバイマン本一ドラさん啊怎么又串了，我要回家了。本一ドラさん理一下牌哈。哇哦，砰，来个这张破，这张然后打掉这张硬牌。哎，还好没有吃，有话过不去。那边满人了吗？滚开！不要太过分哦。这个等一下再打，拜托。这等我听牌再打。三，换来个三也可以啊。哦，我直接坐在这里耶，直接坐在雨林耶，然后一直叫我看动画，傻小，傻小，来了，臭袋。不是秋代啊，秋山小小屁哦。欸不对耶，刚刚不对啊，打掉
七。哦。力气。BOSS 战已开，好。我看到了复活日麻台，好恐怖哦！地址自摸还有什么？没了吧？一宝牌，地址自摸一宝牌。点不到啦！不要在星盘上面发呆，牵不到手啦哦。哦，原来我太高估我自己了。Hello, hello, 晚上好。哇哦！仕方ありませんよね。つま。哎、欸，差点可以那个一起。天哪！但是感觉大家都不要调。哎、欸，只有他不要。欸、他满出来的。啊！对啊，摸到了这张。嗯。哎、欸，大彩，你可以来吐哦，就是不一定要定进语音啊，你可以 DC 找人打、啊，他们有时候会缺人啊。我今天有拍到一张超可爱的布布，晚点贴给你看。就跟一个布娃娃一样趴在门口动也不动。
你新的账号没在里面哦，哦，没关系，没关系。它绿绿的，他说繁星闭嘴啦，死人不要吵。广告哦，欸，干到了欸，哇，老G，老G，你干到了，死人了。あら、一位ですか。老G，你绿绿的。啊！你要走不走的？奇怪，气死了。小鱼，老G绿绿的，满足。哎，人生成就哎，小鱼都不帮我绿色。对啊，成功绿到了人。一、三、四，好啦，帮你剪出来好不好？一、三、四，哦，好想拔北哦。一开喇叭就是口技，谁啊？二三，等一下，不要扒，不要扒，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我的牌很好，你不要扒，不要扒，不要扒。绿色小啦，好啊，如果等一下摸到是绿色的，我就来绿，好不好？要要要要，哦，碎啦。位置用抢的吗？对的哟。是啊，牌就很好哦。虽然很小，但是很好。看来这场都很小。对不起，你好大，你好大，欸，剩47张可以玩欸。喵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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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喵，真的是要这三张，打不？阿小云的铁巨人塔完成了没呀？我就没下文了。
リーチです。ロン。双等于。砰！祖母娘。哭啊！你要谢谢我。这样比较好，这个又是我们两个人的哎，又是我们两个人玩40多张牌，爽屁啊，1000块给你。半完成，所以没有运行吗？没有铁巨人成功走下来之类的吗？嗯，是怪怪的，是歪歪的。嗯，啊，长安安，繁星失去了语言功能，皮卡丘获胜。好啊，没有要果啦。闪闪不在，我不会果啊。闪闪在我才会果。干。富窝大大们都在玩什么？打日麻，他们最喜欢的东西。目前蛮常都是窝在一起打日麻，不然就是魔物猎人。魔物猎人是什么？哦，对，魔物猎人。我刚刚想说，是不是念起来怪怪的？我刚刚想，他想脑子是跑出魔物世界猎人。啊，是魔物世界啦！欸，魔物猎人，都是魔物猎人。
哇，我走了，我死去了。好，下面一位，这个刚刚的吗？他走了没？哦，好，你是杰云吗？还没长大的才鸟，换回答。啊！冲到四楼啦！活动男角越看越帅啊！你们家闪闪就不喜欢看啊，他就对男角有偏见啊，他到底是不是喜欢女生啊？你不觉得吗？你不觉得闪闪的性向就是很耐人寻味吗？我没有什么偏见，我只是好奇八卦想问了。他很喜欢男生，但他又很讨厌正太，不是吗？刚刚那位胡教主就是常没有啊，那个 Super Game 也是常常在观众场遇到的啊，对不对 ？Super Game， 海鸟踢你，欠踢啊，卡着人家位置不走，欠踢，活该，被踢活该。你被踢，活该。他被正太飞过，哇靠！那哪只角色飞过他，他是哪只角色就不能玩？哎、欸，你不是说要拼力值？你这个人怎么骗人？哎、欸，你碰要怎么力值？杰云，你的嘴很会骗人哦，你是骗人的嘴。你只是想换个角色，你要讲啊，要给别人机会进来。哎呀，哎，啊，点下去就合了。你跟我说一下嘛 ，QAQ， 你怎么那么 QAQ？ 碰也可以立吧，只是没门清，不行啊。我天哪！
哎、欸，怎么会是9900这个奇怪的数字啊？来换你自摸，没有。哦，两根粒子棒哦，可是也没有糊过8900的啊。哦哦，7900哦，对对对，那就有了有了有了。刚刚手太顺了，我不听，都是骗人的，不要给我听。给我看粒子棒的，哇！可爱的兔宝安安，一贺，你好。蹦！砰！砰！每场都有一次自摸，还好吧？我还被飞，运气真的很扯哎，还被飞！天啊！我想说，我们可以来场公平的决斗，那边互摸。结果嘞，他先走了。我应该只有几次打牌会有那种很像在打比赛的感觉，其中一次是跟闪闪还有小光他们在半夜说输了要唱歌那一次，我那就是对，就是我们打三码，但是我是垫底的那一位，然后后来我就说我的麦，我就用打字说我的麦坏了，然后就一路断幺九到把闪闪给抓下来。那另外一次就是跟阿静他们打嘛。那时候真的也是打得很驚驚啊，心惊胆跳。哇，他这个页面真的是有够烂的哎！你无意，不来啦！页面改成这样子，就点到有好的好友数。分发，所以平常不能开能力，也没有啊。我记得不是说双响炮要喝，没有，是用那个鼻孔干什么啊？喝酱油啦，用鼻孔喝酱油，而不是吃双响炮。虽然那是开玩笑的，可是我就是很当真的那一种，就觉得说要吃鼻孔，虽然是开玩笑，但是还是很认真在那边玩，很怕放枪还是什么的。那一次很可惜是最后一次没有那个玩到修罗场。让我碰，
No。让，没有，让我碰，哦，危险，危险，就同一次，噔噔噔噔噔噔噔，国士无双，去把国士无双，我拿到了，我拿到了。我有拿到，我有拿到。哦，这牌来的，比较稀有的就是三麻地核吧。哦，你是说你的，你有生以来的牌是吧？是。来了，我走了。正如我悄悄的来。一向听你好烦哦，哎，这可能会是最后一局哦，如果这五分钟内没有结束的话就没有了哦，给你啦，奇怪奈诺奖。哎、欸，不行，这牌太小了，算了，反正没差。修罗场我们有说过，没关系，我们修罗场开心玩。嗯，リーチだよ。我们好像还有木土还没跑嘛？你以为会混一色？跟你讲，先跑掉，有人在做大牌了，要赶快跑。很久没跟我打牌了，阿伟很久没开日麻，你的第一人哦、喔，多久？多少人能跟我一起打过牌？我跟你讲，这边阿长更久没跟我打牌哦、喔，他只跟我打了一次牌就没打过了。一千，跑了跑了。你只为国青魂断腰，你有跟我打过啊？我们有好友哎、欸，我们有好友的哎、欸，阿长，你忘了吗？你真的忘记了吗？你是不是忘记了？天哪、啊！有啦，想起来了，你完蛋了你。还是教主的牌不够大，印象不够深刻。什么东西？那时候也是跟迪路玩的啊。嗨，迪路啊，不是迪路，那个是谁？菜菜吗？我记得那时候私下四个人玩的。龙，
好了，看来是没办法到十点了，对吧？十点前没办法结束了，我们就这是最后一场咯，大家准备讲晚安咯，国士无双，去吧。不是啊，你的荔枝棒呢？一直没看到哈，可以让我看看你的荔枝棒吗？可以让我看看你的荔枝棒吗？还是玩魔力宝贝这款游戏吗？有啊，正在玩啊。神社の鎮竹林が悪さを働いておるに違いないのじゃ。我看到，正在玩。游戏。还是你就是在魔力遇到我，然后来问问看我。Hello， 不是你，该不会是那个谁吧？双叶吗？你不能吃碰啊，登录比登天还难，点到左键快坏掉了。哎呀，啊啦啦啦啦啦啦啦，你不能吃不能碰才能立子，就是你只能按杠，然后这边不能吃不能碰才有办法掏出你的棒棒。我看你等一下你直接把那个截图给我看好了。谁在国这家？不可能啊，可能啊，最后的波纹。西沙。かなちゃん、もしかしてミスった。哎、欸，真的来了！啊哈哈哈哈哈！小斗怡情，希望工作后感谢。小姐加薪给我念哦，有念，感谢阿昌，我要私讯你，看一下阿昌的 line 哦，阿昌我是没你的 line 啊，我用 FB 敲你好，我有你的 line 可是要找一下，长颈鹿你在哪里？麒麟咯，你在哪？怎么找不到？本来想说给你个小鱼山，找不到算了，我真的打在这边了。感谢阿长，
好啦，感谢各位今晚收看咯。结果你的荔枝棒咧，天哪，你的国士无双，没有办法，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啊，就这样啦，感谢各位晚上的收看。欸，问一个问题哦，如果你国士无双的话，听牌你会丢荔枝棒还是不丢呢？我觉得丢荔枝棒很多余耶。可是那时候想为什么要丢荔枝棒这个问题，应该可以不用丢了。好啦，就这样啦，各位晚安咯，大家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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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去看哈记影月的台哦，还有阿旺的台，不丢，不会丢，不会丢，丢欸，干嘛丢？好，就这样啦，大家拜拜，好，下次不丢了，拜拜。对啊，丢了也不会有说荔枝一般啊，所以那种溢满的四烂客国士无双那些就可以不用丢，对不对？好了，那我懂了。好，大家拜拜。